今天带大家看一个男子沦落荒岛整整4年，最后和皮球成为好朋友的故事。男主是一名快递公司的程序员，整天只知道忙着工作，不顾及女友的感受。有一天乘坐飞机出差的时候，飞机意外出了事故，坠海了。还好男主比较幸运，趴在皮艇上漂流到了一座无人的岛屿上，还在海边捡到了几个快递盒子。但是男主并没有去拆开快递，有可能是以后得救了再给别人送过去吧。然后想出了一个好办法，在视野宽阔的沙滩上留下了求救信号，饿了就吃点椰子肉，渴了就喝点椰子汁。没过多久，就在海边发现了飞行员的尸体。男主很是伤心，没有办法，为了在荒岛上生存下去，男主拿了飞行员的工具还有鞋子，并掩埋了他的尸体，为他刻下了墓碑。椰子汁也不是什么时候都有的，所以雨水也是解渴的好东西。终于有一天，在漆黑的海面上有一盏灯光照了过来，对，是一艘轮船。男主拼命地呐喊着，以为可以得救，但是由于距离太远，根本听不到男主的呼喊声。第二天一早，男主划上皮艇，向着航船的方向划了过去。就在这个时候，大海的海浪又把他给打回了原地，并且受了重伤。就这样又过了2天，实在是无聊的不行，便拆开了几个快递，说不定里面有什么通讯工具，排球、溜冰鞋、裙子，没有一件有用的。于是男主准备生火烤些吃的，然后他就想起来了钻木取火，找了根木棍，就这样钻呀钻，钻呀钻，钻了半天，不但没有取着火，还把自己的手给磨出了血。于是拿起了排球出气，过一会儿想想也不是排球的错，男主便用血迹给他画出了一张脸，并亲切地称呼他为球球。从这以后，球球就成为了他的好朋友。男主总是一边干活一边和球球谈心，终于经过不懈的努力点着了火，吃上了一顿美味的烤螃蟹。在球球的陪伴下，慢慢的4年过去了，球球也长满了毛发。终于有一天，男主在海边捡到了2片大塑料壳，然后他有了一个大胆的想法，那就是来做船帆。说干就干，经过几个昼夜的努力，他做出了一艘木筏，带上自己的好朋友球球，还有一盒没有拆开的快递。就这样踏上了航海之旅，慢慢的他飘离了这个小岛，一次次经历了大风大浪，木筏也变得破旧不堪。他的好朋友球球一不小心脱离了木筏，男主急忙想去把他给捞回来，因为那是整整陪他4年的精神寄托，他唯一的好基友。但是球球飘得越来越远，男主也只好游回木筏，这下可把男主给伤心坏了，就仿佛失去了唯一的亲人。终于有一天，男主遇到了过往的轮船，他得救了，回到了岸上。第一件事就是迫不及待的去找女友，但是女友已经嫁给了经常给自己看病的牙医。男主很无奈，但是也没有办法，毕竟不是女友的过错。最后男主将那盒没有拆开的快递送到了指定的地点，电影到这儿也就结束了。那大家想不想知道最后一个快递里装的什么？从导演那里得知，那个快递里面装的是一部手机，并且还是防水的那种。这个故事告诉我们，经常玩失踪，女朋友会跟牙医跑的。还有就是拆了那盒快递，可以少在荒岛上待4年呀。嘿嘿，我是小顾，再见了。